我是虎克船长，这位是中地来的桃园的青年农民郑朝明，吃螺丝也可以去。没关系，吃螺丝正好。我跟你讲，代表我们是青农不太会讲话了，我们的做事比较实在。新竹县青农遇到了我们桃园青农，那今天在我们社区看到哇，最近有新品牌嘛，是要介绍一下。哦，好，我们是来自于桃园，我是在新屋区，我在种植大白菜，我们把大白菜加工变成火锅汤底，这个喝了会叼住哦。我们的白菜是经由红高粱酒糟腌制180天，再用酒糟去酿造白菜24天，这么高啊？对，所以是好滋味有漫长的等待，就会让你回味无穷哦。哎呀，这么厉害，要怎么买啊？可以上我们的 FB 叫做富丽亨火锅汤底搜寻，可以到虾皮订购哦。哇，听说很多高档的餐厅专门指名要你们的嘛。因为我们之前都在做原料供应，然后现在自己做品牌，然后我们有开发出4个口味。哪4个口味介绍一下？第一个人气王酸菜白肉锅，第二个有吃辣的麻辣火锅，麻辣赞。没有吃牛的人可以吃哦。我们是用土鸡的鸡油。第3个是这个韩式泡菜锅，白锅。第4个千变万化的原味火锅，它可以做面，可以做稀饭，可以做麻油鸡，多功能就对了。没错，而且最近还有蜂蜜。蜂蜜的话是我们夏天所生产的，因为这个火锅是属于冬天的，然后夏天的话冰冰凉凉，很解渴哦。好，那有事没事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，找我们桃园青农就对了。谢谢，我叫做郑朝明，耶，拜拜。